我觉得我很坚强，嫁过来我学很多东西，照顾孩子，照顾先生，照顾公婆，长大了。台湾菜比较麻烦，但是这个我现在做的菜都是台湾的菜，因为菲律宾的菜不一样。有时候我打电话给我妈妈，然后我还哭了，因为我想她。我说现在我要知道那个当妈妈就是不简单。我的妈妈她是菲律宾人，然后平常就有在经营烘焙坊。开始做这个的时候，因为在外面很多东西不能吃，现在我做一些饼干跟蛋糕，因为我希望大家吃很健康的东西， especially my kids。 妈妈是一个很可爱的人，因为她常常讲话不标准，让大家都听不太懂。记得妈妈好像刚下来台湾的时候一直说要吃蝴蝶，然后爸爸说你去外面抓怎样的，可是你们知道她最后要吃的是什么吗？锅贴。一定流鼻涕了，没事，做我姐杨总是这个样子。当妈妈是的。对啊，比较辛苦的时候就是煮菜的时候，很热，然后流汗，然后给他们吃。你说你要接东西，你还接到你的手。我觉得一个人离乡背井嫁到另外一个国度哦，啊，刚开始没有人认识他，慢慢的融入台湾这个社会哦，我觉得是不太容易了。那也感谢他这么多年来为我们